中国与美国的关系在近年来严重恶化，但是双方的商业合作，筹备了20年的北京环球影城，在20号开幕之后，门票秒杀，展现民间交流的热络气氛。经过20年筹备以及疫情的延迟，北京环球影城主题公园终于在9月20号中秋连续假期正式开幕，众多电影主题精彩表演迎宾。虽然下着雨，游客仍然络绎不绝。我们都是漫威啊这些电影的粉丝，特别想体验一下。他也特别喜欢哈利波特。过山车。那个里边是过山车吗？那个有过山车，有霸天虎过山车，但好像你玩不了。北京环球影城是全球规模最大的环球影城，也是全球第五个、亚洲第三个环球主题乐园，还是唯一拥有功夫熊猫主题区的地方。其他包括哈利波特、变形金刚、侏罗纪公园、小小兵等7个人气主题区也备受瞩目。尽管票价分4级，合台币从1800元起跳，但开幕到11长假期间，却从旺季较高等级合台币2700多的票价起跳，加上园内消费价格也偏高，引起网友抨击，甚至带有民族主义的抵抗声浪。但开幕当天门票上线几分钟就卖光，同步开幕的环球影城大酒店客房也在半小时内预订一空。中华的文化和西方的文化都得去接受，中华自己的文化得到一个好的传承。西方的文化自己是一个学习的。虽然中美关系近年来急剧降温，贸易与科技战不断交锋，中美合作中资持股70%的北京环球影城开幕，营造了两国民间商业合作不受影响、互动仍然热络的气氛。根据官方统计，9月20号正式开业后，北京环球度假区每年将吸引1200万名游客，预计年收入将超过100亿人民币，带动北京 GDP 增长0.28%。公视新闻，舒伟、钟斌。